欢迎回来，植物大战僵尸花园战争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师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去体验一位大师角色，又是向日葵。好，那这次我们要体验的就是填充向日葵。好，那我们就要点这个技能了。好，那其他的技能呢，大家都可以喜欢点吧。好，另外的就是角色升级了。那这里老师点的角色升级都是像那种打手之类的角色升级吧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去体验一下这个单人花园作战吧。我们出发吧。好，等他们一起进攻。好，哦，来吧，我不怕你们哦，试爆你们，还有各种花粉。好，继续试爆你们。好，咬我吧，兄弟，咬我，咬我，咬我，继续咬我。好，试爆你。好，靠近他就可以补血了。好，赶哦，士兵，我来这边。哎，好，士兵不用怕，我会靠近你的。好，哎呦，这些僵尸很硬。好，又再继续补血。好，试爆你们的屁股。哦，试爆你的头脚。好，又再补血。哎呦，老公公在这边也继续补血。好，科学家不用怕，那这次哎呦，很多科学家就不是开玩笑。好，哦，小心一下，小心一下，我觉得要开花补血了。好，僵尸蛮可怕。好，科学家的靠近我会 KO。 好，哦，不继续补血。哦，果然，哦，可以看吗？好，先补血。好，僵尸好多。好，先补血补血补血最重要。好，哦，死爆你们。好，继续的补血。哎呦，好多花粉啊，好多烟花。好吧，那个天中向日葵好臭无比哦。好，哇，不错不错。好，攻势气了。好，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攻势是如何呢。好，哦，脑袋先用超级龟派气功给你们下。好，哦，好惨了。好，施暴你们过来吧，兄弟。哎呦，好多只，回来先，回来先。好，施暴你们开花补血。好，哎呦，给人家打了，完蛋，继续试你，继续试你。好，哦，不够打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，很痛哎。好，施暴你，施暴你。哦，好，哦，好，补血下。哎呦，这样多个打一个会死哎。哎呦，那个脑袋，哇，一直抽我的屁股。很爽快哎。哎呦，继续补血。好，继续撕掉这些僵尸就可以补血了。好，要小心。好，那这个填充向日葵呢，补的血是不是很多，所以也是要小心。好，开花补血最重要。好，开花补血，那靠近啊，不怕不怕，我在这边。好，哎呦，很多。好，继续撕爆你。好，继续补血，那进去靠近。好，要小心我们的花园。好，继续补血。好，继续补血。哦，补血。哦，不要打我的花盆。完蛋，我的花盆被击破了。好，哦，我被围殴。哦，僵尸们不要乱来。哦，士兵。好，哦，赶快去补血。好，继续开花补血。好，继续保护我们的花园。好，那是因为这个向日葵攻击力也是蛮差一下哦，然后打很久哎。好，先补个血。哎呦，看不到了。好，哦，好多僵尸吃我的屁股。好，向日葵很可爱对吗？哦，好吧，我们过关了。好，那就是说我们是边补边打，那向日葵是真的是非常可怕的角色哦。好，攻势九，我们先看一下攻势九如何呢？因为攻势九都是非常的可怕的哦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守下城门。好，哦，僵尸们来了。好，先撕掉僵尸们。好，先补个血。好，两个僵尸。好，那超级向日葵龟派气功一定要用哦。好，哦，完蛋了，好多只哦，我不能拿哪一只跟哪一只打。好，开花补血最重要。好，先撕掉比较简单的这个僵尸，因为简单的僵尸就可以补血了。好，那这个也要打一打。好，因为我没有这个机器人，是非常的臭屁。好，撕掉他一点。好，那补血。好，补血补血，跟他撕过。
哦，我的花补血。好，哦，不要乱打，不要乱打。好，为什么这样多都吃东西的呢？好，超级香人鬼龟派气功。好，粉丝挂。好，僵尸走开。好，哦，走掉了。好，跟你试过。好，再继续开花补血，可以看到吗？还有一大堆。好，科学家一定要先死。哎呦，可以看到吗？我被围殴了。哎呦，填充向龙葵是喜欢被围殴的。哇，爽快，越多人围殴越爽快还是怎样？啊，这样多个，完蛋了，救命哦！哎呦，我被围殴的很爽快。哎呦，完蛋了，这样子就好，先试掉那个。好。好，可以了，补血，继续补血。哦，剩下，哎呦，这些僵尸，哎呦，围殴一个可爱向日葵，哎呦，你们最爱的。好吧，我们终于成功了，现在是第十波了。哇哦，填充向日葵可以生存到第十波，然后打 boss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如何吧。好，一个王应该是蛮简单一下吧。首先呢，这个王一定要先击败他。王个臭王在哪里呢？好，在这边。好，先开化，然后在这个超级龟派气功一定要先用。好，超级，哎呦，这么多个，完蛋，不行不行，这些兵士不是开玩笑，这样多个围殴一个会死人。好，补血。好，补血补血，继续补血先。好，哦。好，花园先牺牲一下。好，僵尸一定要打掉。好，好，哎呦，这边这样多那个。好，闪人闪人。好，我们全明星一定要打掉，走人，不好打。好，回去。哎呦，僵尸们，僵坏蛋。好，先吃点。好，开花补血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剩下的就是你了。哎呀，你踢的小僵尸炸弹不中。好，不错，你试我吧。好，继续我补血。还有哪里？哦，在这边。好，跟你试过。好，继续我们补血。那他要过来我这边的。好，先闪人，他要过来了。哦，他要过来，主人可以怕吗？他一定是用这招，最讨厌他用这一招，完蛋。闪人，闪人，闪人，闪人。好，准备我的超级龟派气功先。好，超级龟派气功一定要先用。哦 ，OK 的，主人，走人，走人，走人，不好打，走人，走人。不要挡着，你们不要打我的花园，打我吧。好，又来围殴。哎呦，填充向龙葵是最喜欢被围殴的还是怎样？哦，爽快来吧，围殴我吧，僵尸们。好，继续试你们，那继续吸你们的花粉。好，那继续我们这个开烟花。哦，星星烟花。好，打最弱的先。好，先补个血。好，哦，罢了罢了。好，打吧打吧。好，就这样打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次我们可以成功吗？好，不要打我的花园，为什么打我花园？打我吧。好，哎呦，我被敲了。好，死吧你们。好，哦，好，剩下一个在哪里？哎呦，你这么慢来啊！我用这个超级向日葵龟派气功给你上几天吧。哎呦，果然很硬。好，可以了，成功。哎呦，我们过关了。好，不要这么开心，先逃脱这边才打算吧。好，我们先逃到这边。好，填充向日葵是第一次单刷这个一般模式到达最后的。哇哦，不简单，真的是不简单。那我们先准备一下。哦，不行，开化开化，死人了。好，补血先。哎呦哎呦，很生气他们。好，哦，补血补血。好，哦，船长很坏蛋。好，我们先补血下。啊，还有吗？好，现在36秒可以撑得下吗？好，用下超级龟派气功。哦，好多只哦。好，超级龟派气功。哦，很多只。好，哦，闪人闪人。好，先躲躲。好，补补血。好，有花就要开了。好，彩虹花盆出来吧。好，我们二人行一定是过关。好，可以看吗？哇，工程师都来买，我的妈呀。好，给你十，给你十。好，一百多的血。哎呦，你们也不用这样围殴我吧。好吧，还有四三二一，准备零。 Yes， 我们过关了。好吧，那这边我们真的体验到填充向日葵是不简单的角色，我们单刷过关。哇哦，
Kira 吗？单人过关，那这个的数目，哇，爽快。好，那个填充向了葵 Kira 吗？一般的难度，单人过关，所以这个填充向了葵是真的非常不错的角色哦。好，现在我们去体验一下这个多人游戏吧。好，开炮补血。好，在这边。好，是他。好，是他，是他，是他。啊，在后面攻击他就不错了。好，哦，小心哦，你被打哦。我救你上来，上开，让开，让开，让开。好，救你上来。好，那可以看吗？在多人游戏呢，没办法，团战都是要团结啊。好吧，跟你补下血吧，兄弟。好，那在填充向日葵在多人方面呢，是真的是比较无奈，好吧，都是向日葵职业。好，跟你比武下血，可以看吗？又是补血，哎，你好，哎呦，他感谢我，还跟你打个招呼下，好吧，我走了，兄弟。哇哇哇，小心哦，小心。好，跟你开炮补血，好，可以看吗？跟你开炮补血，哎呦，很多东西，哦，很多啊，很多啊，小心，哇。哪边有人？在那边有人。哎呦，他飞来飞去。好，跟你试点。好，哦，主公，好，谢谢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那边有人啊，兄弟，那边，远远那边要小心哦。我们双倍被围殴哦，我们双倍被围殴哦，要小心哦。哦，小心。好，跟你补血吧，兄弟。好，挡你一下。好，跟你补血，继续攻击，继续攻击。啊，这样可以看吗？哎，补不到。好，跟你补血。不能太远了，还开花补血。好，跟你补血一下。哇，很多地方是我们啊，完蛋了，双倍被围殴。哎呦，游戏也故障，我的妈呀，这么刺激哦。他妈来了，好，跳上来跟他试过。哦，来了。哦，呵呵，哇，三四个。哦，被围殴真的是非常不爽快啊。好，马上重生吧，我们应该是吧，一秒时间，拜拜，不用打了。好，第一回合都过不到，好吧，那可能是对方真的是很凶啊。好，那这个填充向日葵呢，大家都可以见识上，在那个单人活就是换人作战呢会比较好用吧。那在多人游戏呢，人还是可怕的角色，也就是玩家吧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成绩吧。补助是最多分哦。好，那在多人游戏呢，任何的向日葵，那今天我们说的是田中向日葵呢，大家都可以看到都是补助，我还没去到前面，对方玩家太凶了，几下就给你倒地，所以怎么说呢，展现不到向日葵的力量。那至于这个单人模式呢，或者是合作这个幻影作战呢，就非常好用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结束吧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请なんじゃこりゃー。